园游戏区不见小朋友嬉闹玩耍，施工围篱围一圈，外面公告写上抱歉让大家久等了。这是新北永和区仁爱公园去年五月重建好的儿童游乐区，民众满心期待赶快开放，可是这一等就是九个月。因为它其实已经这样子的状态很久了，就是看起来好像已经好了，但是就是没有开放。已经那么久了，我媳妇也有打去问说为什么那么久。很久了，本来是说今年三月的时候要开放，但后来又一直延一直延，然后现在那边也都全部都封起来。会觉得很不方便，就是小朋友都没有可以玩的了，本来有三个，但现在都封起来只剩一个。公园里的崭新溜滑梯，小孩只能看不能玩，因为公告上头说明原因，设施安全检测未完成才延迟开放。但一个检测拖了超过半年以上，民众质疑区公所办事效率低落。检测公司的量能就是不足，那它的检测机构也不加速，也不是很多，那大家就是整体性的一个排队，没有取得报告，我们也不敢给大家来做使用。所以三月十一号他们会来做第二次的试验，那试验完成之后，取得试验报告之后，就可以开放给民众来做一个使用。区公所澄清，是因为检核机构人手不足，才导致进度大塞车。只是这头游乐区还没开放，旁边又有两区开始进行施工，一个公园三处都是工地，民众抱怨活动空间变少了。当然是赶快弄好，大家比较那个，不然都没有位置坐。这个本来就是我凳子啊。溜滑梯的部分，你看它中间那么宽，有没有？那个中间没有扶手，那个小朋友下来是很危险，而且它蛮陡的。本来有四个，然后呢，因为之前我看小朋友他们都是在排队，现在荡秋千我看到只有两个，以前四个都在排队，现在两个怎么够用？重新再弄，但是我觉得重新弄没有更好。起的部分呢，主要针对青壮年的体健设施，还有老年人的体健设施。那三期就是老旧的部分，就包含我们大音乐台还有宝生游戏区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主要是因为这个设施它比较老旧，七月中的部分会完成哦。那这个部分都不涉及到这个检测哦，到时候做完之后就可以开放给大家来做使用。三项工程加起来耗资近3000万，工程推动的目的是让老旧空间活化，但是花了大钱却因为检测以及工程进度拖延，难怪民众抱怨实在太没效率。环宇新闻客观陈林佳倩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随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